昨天晚间发布重大的信息，桃园地区家电厂以及系统事业部的地区有2名员工确诊了，目前配合卫生局来做疫调跟检测。那么他们也强调，事件不影响公司的营运。市府在稍早也有证实，的确有2名的新增个案，目前正在疫调，由指挥中心会统一做出说明。而这个在高雄昨天就新增了7例的本土个案，首先呢，这个防重链就已经加了6人，另外是礁溪链再加了4人，而防重链相关的还有我们知道的时尚编辑，以及他跟朋友去吃火锅的这个部分。另外还有呢，在这个吃面的面店也有不少人因为这样子必须要去隔离去快筛。同时我们看到是有幼儿园的老师，他也是传给了3名的这个学生，还有1名的同事。另外呢，跟朋友去吃火锅的这1名友人也是被传染了。另外，我们镜头往下带是礁溪链，我们看到的是礁溪这边有5名的服务生染疫，那么也传给工读生，工读生又再传给其他的朋友跟家人，17人聚餐，3个人确诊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，其实最近几起的一些聚餐染疫都是跟内用有关。另外呢，我们还要来关注的是桃园这边新增的3起零星的个案，但是有7起感染源不明。另外还有社区目前是采这个必须要验出有一些疫情。另外还有是台中现在也有人染疫了，是女研究生跟去亚东医院的陪病者去做采检，结果发现是阳性的确诊个案。目前就连这个台中也失守。那么在高雄的部分，我们持续来关注。工作人员全副武装，从幼儿园到连锁素食店，里里外外全面消毒。因为高雄28号再新增7人确诊，确诊者到宜兰旅游，其中3位是礁溪长荣凤凰酒店有关，一家4口15到18号住宿旅游，除了父亲没确诊，妈妈和10岁、5岁大儿子统统染疫，但却没被匡列。回高雄后足迹遍及诺贝尔凤林幼儿园、麦当劳凤林店、全联大寮店、12国五甲店和多间的连锁超商，7天社区爬爬照。这个个案并没有接收到通知，要问一下这个 CDC 或宜兰，不知道是 CDC 还是宜兰县政府。消息慢半拍，高雄3口确诊也波及到台南，造成银行女行员染疫。但也有专家质疑，3口15到18号住礁溪酒店，女员工18号发病，也有可能是南病传北，有可能是这一家3口先从高雄的感染之后传给了这个礁溪的员工。高雄另外4个确诊个案属于高雄港传染链，4人都已经被匡列 PCR 筛检阴转阳，但最担心的还是礁溪旅游确诊3口紧急匡列中，避免造成社区更大规模感染。记者邓明王书宏高雄报道。桃园前都涮涮锅的传播链跨县市烧进台中，而1名确诊的女研究生曾经打过2剂 BNT。寒假开始之后，她和在嘉贝尔幼儿园担任老师的阿姨短暂同住，还一起到苗栗探亲，最后回到台中，待了几天就出现了喉咙痒痒的症状，而2个人前后确诊，等于台中嘉陵破功了。那么现在春节前6都全部失守。你考虑一下，对不对？工作人员话才说出口，民众脸色巨变，因为有银行行员的家人确诊了。我没有要进去，我要走了。每个人都会怕。回溯源头，原来这位银行行员的家人跟桃园的涮涮锅幼儿园案是同一个传播链。幼儿园的老师被孩童的奶奶传染之后，再回家传给侄女，2个人曾在桃园同住，最后回到台中。台中嘉陵失守，6都全部沦陷。CT 值就是16.7哈，他是自己的车子。对自己的交通工具。这名25岁的女研究生，她打过2剂的 BNT， 满14天仍然被突破性的感染。她因为放寒假暂住在阿姨家，22号还跟着阿姨回苗栗探亲，住了1晚才回台中。25号身体不适，26号采检确诊。4天内，她曾经到了农会跟诊所。市府匡列了16人，而沙鹿这间诊所紧急停业，就是因为医生使用了压舌板，但当时只戴了一般口罩。女研究生的 CT 值低，风险高，诊所医护被要求隔离。桃园涮涮锅传播链跨县市烧进台中海线，嘉陵破功，6都最后防线宣告失守。就台中综合报道。
好，我们刚好看到这个新闻上的图是使用压舌板。那么其实从这个昨天甚至前天开始，有不少医疗院所他们在看感冒的时候都有规定病人不可以拿下口罩，等于是只能够面对面用问诊的方式。那么台中呢，昨天有新增个案，那么都不是在市区感染，其中一名我们刚刚有说的是一名女研究生，她是到医院诊所看诊，而诊所医护现在也必须要匡列跟隔离。诊所昨天晚间有在脸书上特别发文他就说，因为这名女研究生她其实真的没有什么感冒症状，没有咳嗽也没有发烧，直呼真的防不胜防。同时她也说天佑台中，也天佑台湾。好，来看到的是日前在台北市有一名这个幼儿园的老师到面馆吃面，那么跟确诊房仲的朋友足迹重叠14分钟，因此染疫。台北市府匡列他的接触者，验出同补习班4名学童染疫，还有1名高中的同事。另外呢，曾经到幼儿园修过电脑的这名资讯人员，居隔期间由阴转阳。另外，新北市有1名女子跟泸州的男朋友，还有台北的房仲一起聚餐，结果遭匡列隔离第6天也是变成阳性，等于说这起房仲传播链在1天时间就已经增加了6个人染疫。下一点巴士进驻松山区这所国小，因为疫情烧进校园，确诊幼儿园老师按18590曾在补习班教美语课，在确诊后26号匡列隔离接触者，其中验出4名学童也染疫。那个老师在群组里面说，小朋友要 PCR 检测，因为说有一个人是在里面是确诊，我来做一下，自己也比较安心这样子。幼儿园老师不止传染给4名学童，另外松山区一所高中行政人员按1874324号也曾到幼儿园帮忙维修电脑，同样遭到匡列28号确诊 CT 值18高病毒量。小朋友都是跟家人一起居隔，那今天也正在针对他们没有居隔的家人，我们会再采取匡列。幼儿园老师传染链扩大，疫情整个烧进松山区2所国小、1所高中和信义区的1所国小，校方紧急召回师生筛检。现在单居家隔离，幼儿园就有92个。补习班29个，现在扩大筛选是149跟70名。是跑班之后我不知道，然后在上课的时序有接触到的就会被匡列。而幼儿园老师为何染疫？感染源指向房仲友人，因为1月21号都曾到过南川面馆用餐，足迹仅重叠14分钟也染疫，就连房仲友人的女友按18746在居隔期间阴转阳 ，CT 值20.4，欧米狂传播力惊人，房仲相关传播链1天又再增加6名确诊，还烧进明星小学，其中5例足迹几乎集中在松山及内湖区，疫情迅速扩散，短期内恐怕无法控制。记者黄明娟、陈嘉伦台北采访报道。